大家好，今天呢我来分享一下，就是在 Harrods 折扣的时候买的 Revive 的那个护肤品。然后呢这一瓶就是应该是他们家明星产品光彩再生活肤霜，然后它是有那个就是有一点酸的成分，所以就是可以好像帮助代谢，然后又可以促进肌肤焕新的那种感觉。那些化学物品我就会分享在部落格。然后呢我拍影片主要是想要让你们看一下它的质地的感觉这样子。然后呢第二瓶是这个，我其实就是因为有网友请我一起订，所以呢我就跟订了。然后因为我之前都会就是懒得没有出门的话就没有抹防晒在家里，然后最近又发现哎有出斑了，好像有疑似斑，脸上有，脸颊上有斑点，所以就有点担心，所以就觉得还是得要勤劳一点。就是我是很勤劳护肤，但是防晒这个部分就是会偷懒这样子。那刚好就是这一个是抗老修护日霜，它就是有防晒成分，然后我就也跟着那个网友一起买的，就是跟他就是循他的脚步一起买来用用看。他说他也是第一次买，所以他也没办法跟我分享，但是我觉得用了之后我觉得很喜欢耶，等一下再仔细说明。然后这个是净肤淡斑精华，然后这个淡斑精华纯粹就是因为我就是就脸颊有疑似长斑了嘛，所以就有点担心，就想说买这个淡斑精华来抹局部，就是用用看，救救看这样子。OK， 所以呢，就是这个是晚上，我平常就是，洗完脸之后，就是这个精华液抹脸颊，然后另外一个保湿的精华液，也就是抹全脸之后，然后眼霜、眼胶，然后跟这个做一个总结。然后白天的话就是前面是一样的，就是一样是淡斑精华擦局部，保湿精华，然后眼霜、眼精华，然后跟这个这样子。好，然后我先分享一下这个好了。这个我觉得它就是它的质，我觉得他们家质地都蛮就是轻的，就是很清透清薄，我觉得 这部分我觉得真的蛮喜欢的，然后也很好推，就很好推，所以我觉得抹上去基本上就很舒服，不会黏腻，然后又感觉很快就吸收了。我现在这样抹一抹，顺便再上我的脸颊，然后或者是抹那些有痘疤的地方这样子。好，像这种管状我很喜欢这种设计，就是不用手去挖的，我觉得这种设计比较好，然后这种设计就觉得没有那么好。对啊，它是这样，但是呢它其实挖起来是用这个棒棒挖，它是你看它挖起来是会这样子有点透透的感觉，它有一点让你觉得有点水水的那种感觉，好像挖太多了，因为我现在没有摸，它有点水水的感觉，可是啊，哎呀，这样，你看它就是这样子水水的感觉。可是抹上去抹完之后是会觉得很滋润的，是够滋润的，不会到黏，但是是滋润的。这样，大概是这样，然后就会按摩一样。然后我觉得他们家唯一让我比较不喜欢就是味道没有很香，不是我喜欢的味道，这样。就是这样，它其实水水，可是我到现在摸都还觉得有一点点
保护层的那种感觉，但是它不会让你觉得黏黏闷闷不舒服这样，所以晚上用我觉得就很 OK。 所以其实像我皮肤已经蛮干了，我就觉得也有可能是因为我的精华液就是保湿嘛，所以就我就觉得够了，不用再抹到所谓的滋润版。对，有可能如果是像住在日本啊，就是真的是空气比较干的话，就是可能就知道需要滋润版。但是如果台湾跟香港，其实我觉得这样子就够了。像这样子我摸我都觉得还是有那个有一点点，就是有保护层，有它的存在感的感觉，但是又不会觉得黏。对，好。然后呢，这个我真的很喜欢，我觉得我应该会一直用。如果再没有还没有找到另外一个有趣喜欢的品项之前，我觉得我都会一直用。它就是也是这样白白的。好，先把我的挖棒擦干净。它非常的好推，我觉得它超棒，超喜欢超喜欢，真的建议你。我觉得就是它可能是适合那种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没事不会想要化妆的人，甚至就觉得如果啊，我知道了，在家带小孩的妈妈们，如果你不需要经常出门啊，但是又可能需要一点点防晒的话，我觉得这个就很适合，因为它其实就是你就把它当成保养品，只是它有防晒系数这样子。然后它很好推，然后很薄很薄很薄，我觉得很舒服耶。然后就是快速推完这样子，然后保湿度又够。为什么我觉得保湿度，为什么我一直强调说保湿度够呢？因为其实我的皮肤是例如说我晚霜不够，但是因为晚上我们都会吹冷气睡觉嘛，所以如果晚霜保湿度不够，我早上起来就是真的脸会泛油，然后如果够的话就不会。然后这一瓶呢，是我的日霜如果也是保湿度不够的话，到了下午就是傍晚以后晚上要洗澡前，我都会观察我自己的脸部，尤其是如果刚好换了新的护肤品的话，那就是会不会泛油，就是一件很明显保湿够不够的问题。因为如果我都没有涂任何的东西，就是没有涂任何隔离霜啊，然后也没有涂任何的粉底液或者是气垫粉饼的话，就是单涂完这个，然后看晚上会不会出油，就知道保湿够不够，够不够滋润这样子。那我觉得就是目前来说，我觉得这样子我现在的组合我觉得都很够，然后重点是他们两个质地就是很舒服。我觉得这个部分可能居住在亚热带气候的人会蛮重要的吧，因为我不喜欢那种抹上脸之后觉得皮肤好像有点闷闷的感觉。对，好啦，就跟大家分享咯。下次如果 Harris 有折扣的话，如果你们有兴趣想要用的话，就是真的要把握机会购买，因为在 Harris 上面买真的价格是蛮优惠的。好啦，就这样子咯，拜拜。